位，我们下面来看咳嗽咳痰。对于现在我们要听这个课，大家现在要是一个什么样状态呢？假如好几个患者都到你这儿来，他说我就咳，我咳了很长时间，或者是有的说我就最近咳了。各位，你告诉我，你这个时间在进行思考，在进行问诊的时候，你要从哪几个方面来问？那也就是说，我怎么才能够了解到他咳嗽咳痰的特色，对不对？而且有哪些原因可以导致咳嗽咳痰呢？好，我们首先来看看咳嗽到底是怎么回事。咳嗽大家注意，它是一个反射性的防御动作。注意啊，这里面的关键词是什么？是个反射性。反射性指的是什么？大家知道它必须要有一个基础，是不是反射弧？这个大家一定要注意，它必须得有一个反射弧。那么要是有这个反射弧，大家知道是不是必须得有什么呀？对，咱们是不是必须你得有感受器？当你的感受器受到了刺激，那这个在临床上是不是就可以引起这个反射？对不对啊？那么同时我们在这个神经里面或者中枢里面，也就在整个咳嗽的这个反射弧里面，其他的环节出问题，是不是也可以引起咳嗽？这一点我们先把这个调给定在这里。那么再来看呢，就是咳嗽有什么好啊？大家知道咳嗽是个好的，为什么？它是一个保护性的防御性的一个动作，因为它可以把呼吸道里面的这些什么呢，我们所讲的分泌物啊、异物啊、粉尘啊，它是不是可以通过咳嗽和打喷嚏这个动作，是不是可以给它排出体外？对不对啊？因为我们的呼吸道上面，呼吸道里面有纤毛，纤毛上面有粘液，粘液大家知道是不是就可以抓，粘，是不是就可以把我们这些病原体，把我们这些微生物，把我们这些不该要的粉尘啊，这些等等的物质，是不是通过线毛一层一层一层的摆动，都往上摆到我们的喉部？大家知道我们胸腔压力开始怎么地？开始是不是加压？加压了以后，我们就可以像起开那个啤酒盖一样的嘣，是不是就出去了？那这样的一个情况，大家知道是不是就是我们呼吸道的一个自己打扫卫生的一个什么一个动作？那但是从另外一个方面来讲，剧烈的咳嗽、频繁的咳嗽，是不是可以影响着我们的生活、我们的睡眠？那这样的情况之下，是不是就让我们受不了了？好，咱们知道了咳嗽，它第一个是一个反射，它是只要是反射弧里面中间的环节受到了影响 ，OK， 那这个在临床是不是就可以出现咳嗽？对不对啊？还有一个，我们知道咳嗽是一个防御性的一个动作，那么我们接着就要来看看什么原因可以导致咳嗽了。首先第一个首当其冲的病因，大家知道是不是就是呼吸道？对不对啊？呼吸道。那么呼吸道要是感染了，因为咱们的黏膜，对不对啊？它就是一个感受器，所以当你呼吸道要是出问题了，无论是感染啊、肿瘤啊、哮喘，大家知道是不是过敏物质？对不对？过敏的物质，那么这些进入到我们的气道，统统是不是都可以刺激我们的感受器？那么这个在临床是不是都可以引起咳嗽？这个大家是不是很好理解的啊？所以咳嗽咳痰是我们呼吸系统最常见的什么症状，对不对？那么除了呼吸道之外，还有一个就是胸膜疾病。胸膜大家再一次说啊，就是我们的肺的什么外面，大家知道是不是有这一层膜？那么这一层膜呢，就是我反复强调是在它外面。我现在用一种颜色给大家换一换，给画出来。我们紧靠到肺的外面，大家注意来看啊，这是一层膜，这一层膜我们称它为是什么呢？我们称它为是脏层膜。注意啊，你看到没有？王老师画的时候是不是紧紧的贴在这上面？紧紧的贴在这上面。那么这是一层什么膜呢？这是一层脏层膜。注意，我们再来看，它还有一层呢，是紧紧的贴在我们的胸廓上，那也就是王老师经常把它讲的叫做什么？叫做我们的排骨上。王老师再用一种颜色给它画出来。
好，我们刚才所讲的有一层膜是不是紧紧的贴在我们的什么排骨上面？看到没有？排骨上面。那这样的情况之下，大家发现没有？蓝色的和绿色的之间是不是就形成了一个腔隙？那么这个腔隙有个什么样的作用？哎，在这个地方王老师要大胆的给你们说一说，就我们吃饱撑住没事干，为什么它长了2层膜？那么它起到一个什么样的作用？大家注意，我们的肺其实是含气的组织，里面是不是有成千上亿个的肺泡？那么肺泡大家知道是不是就像气球一样，它是不是一直里面都在装有气体？为什么？是不是要进行气体交换的，对吧？它是要进行气体交换。换句话来讲，这个肺泡是不是不能瘪的呀？不能瘪怎么地？那么我们现在是不是就要把这个肺组织牢牢的粘在一个地方？因为你只有给它粘在一个地方，是不是才能够干什么？这个肺是不是一直就被撑住的？就像我们所讲的，你这个气球是不是里面要想让它进行里面一直撑开的，是不是里面有气体？那么就像一个帐篷一样，这个帐篷是不是必须得有一个东西给它撑住呢？它是不是一直要，否则情况下趴进去，然后我们是不是就住不进去？好，我们的胸膜腔呢，大家都知道它起到一个作用，就牢牢的把我们的这一个什么，把我们的肺组织给它粘到咱们的什么地方啊？粘到咱们的胸壁上面去。那粘到胸壁上去，所以说它在胸壁上面长一层膜，在肺上长一层膜。那么现在想呢，反而是不是要把这个腔隙，也就是胸膜腔这里面的腔隙，让这2层膜紧紧的粘在一起，也就是让我们胸膜的脏层膜和壁层膜是不是紧紧的粘在一起？它俩只要紧紧的粘在一起，大家想一想，肺是不是就紧紧的粘在我们的胸廓上面？那就是相当于一个支架一样的，是不是就一个房子一样的，这个大的框架是不是就搭起来了？那这个肺是不是就不可能塌陷？对不对啊？它就不可能塌陷。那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的肺泡是不是可以完美的进行气体交换？听清楚没有？它怎么让这2层紧紧的粘在一起呢？它是不是把它里面变成负压？变成负压，大家都知道，就像我们买的食品一样的，是不是有真空包装？真空包装的时候，是不是把气体抽掉？咱们那个塑料袋是不是紧紧的和我们里面装的东西是不是紧紧的贴在一起？例如你买的成袋的那个真空包装的绿豆啊、红豆啊，大家是不是看看是不是就是这样的？对吧？一样的道理，它把这里面成为负压，弄成负压了后，就让我们的肺牢牢的就给干什么？就给贴进去了。注意，在临床上，一旦胸膜要是有病变，例如我们所讲的有气胸，还有胸腔什么积液，那是不是指的是胸膜腔里面不是负压了？不是负压了，因为这里面进气体了，进水了，分别是不是气胸、胸腔积液嘛？那么不是负压的情况之下，我问你们，一部分的肺是不是就要塌陷？这个时间的肺就叫做肺不张。我不知道这样大家是不是听明白了胸膜的病变？因为我们在这儿不给大家讲讲胸膜到底是什么样的意思，我们随着基础学的逐渐的深入，你会发现一到胸膜病变的时候，你是不是就开始干什么？你就开始恼火了。好，那王老师现在告诉你了，胸膜病变的时候，它要是发生病变，我们前面所讲，第一是不是可以疼？第二，大家发现没有啊？它可以引起咳嗽，它也可以引起咳嗽，它照样的刺激着我们的肺。好，胸膜炎、气胸可以引起咳嗽。那么除了肺，也就气道，还有我们所讲的什么？还有我们讲的胸膜之外，心血管疾病也可以引起咳嗽。这个大家是不是就感觉到有点奇怪了？为什么呀？因为你是个反射弧啊，那你的感受器不在什么地方啊？跟血管没关系啊，那为什么它会出现咳嗽呢？好，各位跟着王老师一块来看这个解剖。这是一个咱们的什么肺泡，对不对啊？肺泡里面是不是有气体？那么这个是咱们的支气管，咱刚才所讲了，你支气管受到了刺激，我要咳嗽；外面的胸膜要有刺激，我是要咳嗽的。那心血管最主要是什么问题呢？我们来看，有肺水肿，最主要就是二尖瓣的狭窄以及左心衰。那么这样的情况之下，其实最终导致的就是我们所讲的肺淤血和肺水肿。好，那么为什么二尖瓣狭窄、左心衰可以导致肺水肿和肺淤血呢？各位，我们再接着来看啊。
对于咱们的肺泡外面，大家知道是不是毛细血管？各位你们注意来看了啊，这是咱们的左心房，这是不是咱们的什么左心室？对不对啊？好，这是它的什么主动脉，这是主动脉。而对于肺来讲，它最主要的，也就是说它进行气体交换了以后，注意这两个肺静脉，注意啊，这两个肺静脉它的血液要进入到什么地方啊？要进入到我们的左心房。注意，这是咱们的左心房。咱们的左心房要敞开心扉，把两边肺的血液尽情的给它干什么？要进入到我们的左心室，然后通过左心室一使劲儿，把这个血送到全身。各位，这一点大家明白不明白？也就是再换一句话来讲，再换一个角度上来讲，就是当我们的血液在肺里面进行加了氧，那么加了氧的血液它要进入到什么？进入到我们的左心房。进到左心房了后，通过二尖瓣，大家知道是不是要进入到咱们的左心室，对吧？那么再通过主动脉，心室一收缩，主动脉是不是就把血液送到了全身？好，那现在咱们就来看一看，什么情况之下可以导致肺淤血和肺水肿？所谓的肺淤血和肺水肿，大家想一想，是不是这个肺静脉的肺的血液往下走的时候，是不是下不来？对吧？下不来，我问你，血管里面的什么血液是不是一直都在这个地方吞留？对吧？一直都在这个地方吞留。OK， 那么它要是在这个地方有大量的血液走不了，我问你们，它是不是要进入到肺泡？这个水就要进入到肺泡，为什么？压力高啊。就像我们所讲，一个管子压力高了后，它是不是要往外面吃？更何况我们的血管本身天然就带的有小眼眼，它本身就有小窟窿眼，所以当你这个血液进不去，也就回不到我们的什么左心的时候，它就要血液就要进入到咱们的什么肺泡，对吧？那这个时间进入到肺泡，刺激到肺泡，是不是可以引起咳嗽？好，那么我们问题就来了啊，就刚才咱们所讲的，什么情况之下可以导致肺静脉的血下不来？其实这个时间你就会发现很简单呐。为什么说很简单？第一，当二尖瓣出问题，对吧？二尖瓣就不开，或者我就开一个小缝，那么你们告诉我，肺静脉的血是不是下不来？这个没毛病的吧？好，二尖瓣狭窄。那还有呢？还有就是左心衰呀。所谓的左心衰指的是什么呢？就是左心室没劲儿。左心室没劲儿，我问你，它往外面射出去的血液量是不是就要少？对吧？那这里面囤留的就怎么多？这里面囤留的多，我问你，你的肺静脉的血往里面进，是不是就困难了？就像一个汽车一样的，它就没有人下，你光上，我问你，是不是上不了的？上不了多少人呢？你看你往外面走的少，那你只管往里面进，那你进的是最后也不会多了。由此你可以发现，左心要是衰竭，最后是不是也可以导致肺静脉淤血？肺静脉淤血到一定程度了以后，这个血液的水是不是要进入到肺泡？那大家知道是不是就是所谓的肺水肿？看到没有啊？进入到我们的呼吸道，大家知道呼吸道肯定不愿意。你想一想，我们平时就哪怕就不小心吃饭的时候进入呼吸道里面，进入到一点水或者进一个饭米，我们是不是就剧烈的呛咳？那是不是都可以引起咳嗽的？更何况我们的肺里面有大量的水的时候，这个时间是不是也可以引起咳？听清楚没有？好，我们总结一下来看啊，为什么心血管里面的二尖瓣狭窄和左心衰可以导致什么咳嗽？首先我们从根上来说，也就是说，当我们的肺围绕着肺泡外面的肺的血管的血液走不动，那么这个水是不是就可以进入到肺泡？对不对啊？那进入到肺泡是不是就可以引起咳嗽咳痰？对不对？那么什么情况之下肺静脉的血液在这个地方大量的囤留呢？我们就要看这个图了，对不对啊？那囤留就是这个地方的静脉的血是不是下不来？对不对？下不来的情况之下，这个地方是不是肺静脉是不是就淤？那什么疾病可以导致下不来呢？大家知道说二尖瓣狭窄和左心衰，听清楚没有？这个地方是有一点难点的哟。各位你要还没有听明白，先暂且呢往下听，听了以后然后你再拐过头来再听一遍，
这个时间很可能你就有每一次听的时候感觉是不一样的，因为这个地方稍微是有点难的啊，是有点烧脑的。好了，我们知道了呼吸道病变，我们知道胸膜病变，我们知道的心血管病变引起来的肺水肿，是不是都可以导致咳嗽咳痰？各位，你的脑洞开了没有啊？原来是不是就不知道这些疾病也可以导致咳嗽？总是感觉到我就感冒啦，我发烧啦，有肺炎啦，我就可以咳嗽。你可以发现还有这个呢，还有我们就说讲的中枢神经系统。为什么说中枢神经系统呢？为什么给中枢神经系统给牵连到一起了呢？因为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们前面说过，咳嗽咳痰是一个反射，反射是不是就要有一个呼吸中枢啊？那么当我们的中枢受到了刺激，照样的是不是可以引起咳嗽？对不对啊？脑炎、脑膜炎、脑出血、脑肿瘤也可以导致咳嗽啊，各位。所以你过去你不知道啊，你想了没想到一个脑出血的患者怎么会出现咳嗽呢？就是因为他这个疾病。那你就知道他的咳嗽是因为这而引起来，例如他是因为脑出血而引起来的，你再用抗生素治疗，那你根本肯定治不住啊。为什么？驴头不对马嘴呀，你不是跟对病因来治疗的，你当然没法治疗吧，对不对？好，那么我们知道了咳嗽的什么病因了，对不对？那我们下面就来具体研究研究咳嗽到底它的这个特性具有什么样的特性，看看对我们的诊断，我们对疾病的诊断有没有一点帮助。那肯定是有帮助的哟，这是干货了啊。首先我们在咳嗽的时候看它有痰没痰，给它分为干性咳嗽和什么湿性咳嗽。那么所谓的干性咳嗽是不是没痰的？那么我们在临床上往往可以看到它见于什么样的病人呢？急性的咽喉炎、胸膜炎，还有支气管炎的初期。一句话，在咽喉部或者是在胸膜病变，你看胸膜病变，胸膜要有病变，它的呼吸道是不是还是好的？那么它的分泌物也不会多，所以这个时间它的痰很可能就是少或者是无。听清楚没有？还有就是急性支气管炎的早期，那么它也会没有痰，包括我们所讲的哮喘的早期，也就呼吸道的早期病变也是没有痰的。那么什么情况下有痰呢？那我们相应都知道了，它对于晚期、中晚期大家知道是不是有，像肺炎呐、慢性支气管炎呐、还有肺脓肿啊、支扩啊，大家知道这些往往都除了肺炎是一个急性病变，肺脓肿是一个急性，其他是不是慢性的？那慢性的大家知道是不是都要有相应的分泌物，对不对啊？那么我们再要说的就是肺脓肿和支扩这两个疾病，王老师在这个地方要重点提出来了。我们咳嗽咳痰考的最多的两个疾病就是这一个谁呀？就是咱们所讲的这个支扩和肺脓肿。你注意这两个为什么放到一起？因为这两个都是我们呼吸道的一个化脓性病变，它俩都化脓，所以这两个疾病有一个共同点，它们都有脓痰。因为它们是化脓性疾病，所以说它们都有脓痰。而且还在这个地方告诉你，对于支扩来讲，它是支气管的慢性化脓性病变，而肺脓肿来讲是肺实质的一个急性的化脓性病变。看到没有？一个是慢的在支气管，一个是整个肺的一块，那么这个在临床是肺脓肿。那你换句话来讲，就像肺脓肿，它是有一种原因直接导致肺在这个地方就开始干什么？开始有炎症，然后化脓，然后把这个脓排出去，肺就留下一个空洞。所以说我们到后面讲 X 线的时候也会有证据要支持它的。现在大家清楚了啊？好，我们再往下来看，除了有痰没痰之外，我们再来看看它的咳嗽的时间和节律，看看给我们对疾病的诊断有没有特别重要的提示。突然发生的大家知道，例如我突然的闻到这个气体呀，或者吃进去这个呼吸道里面有这些东西的时候，大家知道是不是可以突然的发生？阵发性的我们临床比较常见的百日咳呀，还有支气管肺癌呀，也就肺癌，还有什么哮喘，它们是一个发作性的，这个持续时间比较长了，相对于突然发生是比较长了。那么还有一个就是长期慢性的，这个大家是不是都比较熟悉的脑慢支呀、支扩呀，
也就是说呼吸道的慢性疾病，那这个在临床是不是都可以引起谁呀？对，一个长期慢性的咳嗽。这个不需要大家背啊，这个是需要大家接受这个信息，就是无形中把你的知识进行更新了。那么什么疾病可以大清早在那咳呢？各位猜一猜，想一想。对，我们最常见的是化脓性病变。为什么呀？你经过了一晚上啊，你想一想，这个脓是不是积的足够多了？那早上起来它是不是要集中力量先把这个脓给排出去？所以支扩、肺脓肿虽然慢支它没有大量的化脓性的痰，但是它是不是也可以有经过一夜里面是不是也可以堆积一部分的什么痰？所以这3个疾病，特别是这2个疾病，大家发现没有啊？是不是清晨是要起来咳一阵的？而且在我们起床的时候，大家想一想，它的痰液是不是要流动？流动的时候是不是又是一个刺激？你像支扩和肺脓肿的时候，它有大量的痰那么它一变体位，这个痰液是不是就要流动？一流动对于它进一步的刺激哦。那这个在临床，所以说早上起来不咳出来完，或者是咳出来差不多，它是起不了床的。这一点大家一定要注意了啊。夜间咳往往在临床上有左心衰和肺结核。我们下面再来看看咳嗽的音色，它的音色指的是音儿，对不对呀？嘶哑往往是不是见于喉部和声带病变，喉炎喉癌喉返神经以及声带，也就是说在这一块它的病变的时候，那么它的咳嗽是会嘶哑的。还有一个犬吠样的，像狗叫一样的，喉炎又嘶哑，而且还带有犬吠样的。那么像鸡鸣一样的呢，我们在临床见于百日咳。大家要记住啊，犬吠一样的咳嗽在我们这儿叫做什么？叫做喉部病变。所以你记住，犬吠叫就是狗要叫，喉一道好，各位我们再接着往下来看，就是痰的性状，它分为浆液、粘液、粘液浓性、浓性和浆液血性以及血性的，也就是根据它的相应的成分我们给它进行分的，这个大家不需要详细的知道。好，下面呢我们就来看一看这个有几个特殊的痰，大家是需要你们必须记住的。第一个就是恶臭痰，各位注意啊，恶臭痰是见于厌氧菌的感染。厌氧菌感染是恶臭痰是什么样子的呢？就是你家的老鼠死了以后，就是找不着这个死的老鼠，大家知道是不是？那是臭气熏天，对不对？肉一旦腐烂，这个是在生活中是这个是真的可以叫恶臭。黄绿色痰，铜绿钾单胞菌，这个大家注意啊，其实就是咱们所讲的绿脓杆菌，这个就是绿脓杆菌。再接着说粉红色泡沫样痰，急性肺水肿。刚才咱们是不是讲了肺泡里面怎么了？进水了，对不对？肺泡外面的血液，也就咱们所讲的肺静脉的血液走不了，那水是不是就进来了？对不对啊？水进来了以后，大家要注意的就是什么呢？当这个病情严重的情况之下，会出现毛细血管的通透性增加。大家注意啊，是然后是什么？通透性增加。那么所谓的通透性增加，其实大家可以理解为毛细血管壁上的窟窿眼变大了。那毛细血管的壁上的窟窿眼一旦变大，我问你，红细胞是不是就可以干什么了？是不是进入到肺泡？那所以说这个在临床就会出现什么的问题呢？这个肺泡里面是不是又有水？是不是又有红细胞？而且这里面是不是还有气体？所以它出来的是不是有泡沫，有粉红色的泡沫样痰？这个大家是不是理解了？大量的脓痰呢，就是见于支扩和肺脓肿，因为这个就是一个化脓性的病变，所以它俩都可以出现大量脓痰。再次强调，这是一个什么慢性的支气管的化脓性病变，而这一个大家注意，往往是见于急性的肺实质的化脓性病变。这个最后肺里面是不是要有一个空洞？
而支气管扩张的支气管要化脓，支气管最后是不是要变形，要进行扩张？哎，这几个痰大家是一定要记住的。好了，我们说了这几个痰，各位我们再来看的就是这个脓痰啊，它静止一段时间了以后它会怎么的呀？静止一段时间了后它会分3层，那么这3层就像我们泡的茶叶一样，当然没有这么美好啊。那王老师不能够把一大杯的浓痰放这儿，大家是不是吃饭的时候就没法听那个课啊？什么意思呢？最上面一层我们把这个茶叶水使劲晃，大家知道最上面这一层是不是就是泡沫，对不对啊？下面这一个地方大家知道是不是就是茶叶，但是在我们这个大量浓痰的地方是不是坏死组织，对吧？坏死组织，我们还有可爱的死亡的脓细胞，壮烈牺牲的脓细胞啊。那这个在下面，所以说就是有坏死组织和脓细胞。而我们讲中间呢，是不是浆液和我们所讲的或者是带有脓的？那这是咱们所讲的大量脓痰啊，它会出现这3层的。好，那我们现在就可以来看一看啊，对于一个咳嗽咳痰的患者来讲，我们现在都知道了从哪几个地方来进行问诊。第一，痰的量和痰的性质，对不对啊？是有干咳还是湿咳？那么这个咳是什么样的颜色？咱们刚才重点是不是说了这4个，对不对啊？再一个，咳嗽的时间是早上晚上，特别要记住早上起来的这几个就是支扩、肺脓肿以及慢性支气管炎，对不对啊？夜间咳嗽的往往是见于心衰。音色大家一定要记住2个音色，一个是犬吠样，一个是不是鸡鸣样。哎，伴随症状大家知道是不是可以随着我们的症状不断的展开，大家自然是不是就可以了？例如像我们所讲的，你咳嗽咳痰伴有发热，这个往往是不是见于感染？要是急性的发热，是不是见于急性的肺部的感染，对不对呀 ？OK， 我们接住，可以把重点再拎出来看一看。第一个就是犬吠样的，大家要记住的是喉炎，对吧？气管的异物，这个我们要注意。那么还有鸡鸣样的是百日咳，我们怎么记呢？各位要记住的是犬吠后一喉一道，还有一个呢就是鸡鸣百日，鸡鸣百日，这点大家是不是要记住了啊？最后我们要必须得记住这几个了。除此之外，是不是这几个痰，什么恶臭痰，还有黄绿色痰以及粉红色泡面痰，对吧？再一个都要记住大量浓痰见于谁？好了，下面呢我们通过做题把咳嗽咳痰各位来看一下，嘶哑是不是在喉部？那你找喉部呗，没有喉部是不是找声带？所以是不是闭？对不对啊？再来看大量浓痰，我问您看我王老师是不是反复强调的支扩和肺脓肿 OK， 对不对？那我要是在这个地方我把肺脓肿和支扩都放在这里，我前面改了，咳嗽伴大量的浓痰，慢性的咳嗽伴大量的浓痰，大家知道是不是支扩，对吧？我说急性的咳嗽伴大量的浓痰，你是不是得选什么肺脓肿？这一点大家切记哦。好，那么我们再来看的就是这一道题，女70岁，冠心病5年，每一天突然的心慌气短，不能平卧，咳粉红色的什么泡沫样痰。粉红色泡沫样痰大家都知道是不是肺水肿？哎，所谓的肺水肿在这个地方王老师再次强调是什么？是肺泡进水了，听清楚没有？哎，是肺泡进水了，这一点大家一定要注意咯。好嘞，那么我们注意啊，这个在临床是不是也是急性左心衰？哎，急性左心衰的表现。各位，王老师在这个地方先把我们的心衰这些概念呢先提一提但是有的同学很可能不理解，也没关系，我们到后面都要讲。那么为什么现在提呢？大家的耳朵是不是可以把这新的东西先一点一点的入，一点一点接受，那么我们到后面在接触这个难点的时候，逐渐拨开，逐渐展开的时候，大家就可以逐渐的接受这个难点了。好了，那么我们说了咳嗽咳痰，各位咱们下面来说的卡血，这是不是仍然和我们呼吸道是不是有关的？那我们今天要说这个卡血呢，必须要和大家一起聊一聊，和它一块伴行的还有一个是呕血。哎，这个呕血的问题。那么
为什么要说呕血？大家可以看这两个啊，无论是卡血和呕血，它是不是都是从嘴里面出来的血，对不对？但是它俩显然不一样，大家都知道的，卡血肯定是从哪儿出来的呀？对，是不是从呼吸道出来的？而呕血是从哪儿出来的？是从消化道。那么我们具体先来看一看卡血到底是怎么一个原因，接着咱们把呕血放到一块儿来比较，好不好？那么我们首先来看的就卡血。卡血是指的是喉及其喉以下的呼吸道任何器官出血，通过口出来的。啥意思？呼吸道里面，喉之下的呼吸道里面的它发生的病变，通过嘴出去的，这个在临床叫卡血。所以再次强调，卡血它的血是来自于谁呀？对，是来自于我们的呼吸道，是来自于我们呼吸系统。那么什么原因可以导致卡血呢？有同学说，王老师，我们的慢性支气管炎，看慢性支气管炎一般出不出血？一般不出。有同学，那王老师，你的病因里面为什么有它？偶尔会出。你想一下，假如你咳得严重的情况之下，是不是也可以把微血管给震破？破。压力高吗？破。那么这个时间是不是也可以有少量的血，或者是叫痰中带血？你看啊，这个是不是有？那么像我们想讲的支气管内膜结核，也就支气管里面长结核。因为我们要说这个结核的时候，我就要来声讨它一下的罪行，就像我们要斗地主一样的，我们要这斗争，我们要批评它，严重的批评它。为什么呢？因为结核杆菌这个家伙呢，它很烦人。为什么？它到哪个地方，它的三大病理改变。第一，是不是渗出有炎症嘛？第二，大家知道是不是要变质？它可以让这一块的我们的组织器官发生根本的改变。第三，它要坏死。你看到没有？你假如它要是这个结核是在支气管里面，你想一想，它对我们的支气管最后是不是可以给它破坏？就换句话来讲，是不是可以把那周围一圈搞得一塌糊涂，结构组织都给破坏了？就打一个比方来讲，结核杆菌就像什么呀？就像一个破坏我们的公路设施一样的。你拿个挖掘机使劲的挖这个路面，最后你可以发现把谁给暴露出来了？把路面下面的管道、电缆线是不是都给挖开？那你要是挖到血管是不是就可以破裂？那这个在临床上是不是就可以引起卡血？但是常见不常见？不常见。那有的同学说，王老师，看来意思是常见的是这两个，对不对呀？对。所以说支气管病变里面，一个支扩是支气管的化脓性病变，另外一个是不是肺癌，对不对？那我们这两个图是什么样的一个结果呢？大家注意，这个就是我们所讲的支扩，看到没有？支气管这个看的是不是更清楚？支气管是不是扩张了？变形了。这两个图片是不是个支气管的扩张？我们从这个图片上来讲，是不是看得更清？你看支气管一旦扩张，支气管是不是就化脓病变？那么它在化脓病变的时候，是不是就要累积到鱼质半形的血管？鱼质半形的血管，那就可以出现什么？卡血。那我再来看看肺癌，你看到没有？肺癌是不是在这个支气管的某一个地方或肺的组织上，是不是有恶性肿瘤？那么它在长的过程之中，照样的是不是可以破坏它气管的血管，或者是整个肺泡的旁边的血管？那么照样的是不是也可以出现出血？但是肺结核我们在前面是不是说过，它可以让我们的肺最后变成大窟窿的什么小眼？那么整个肺组织在烂掉的时候，你看到没有啊？它在烂掉的时候，这么多的血管是不是也会受到断裂、挤压和破裂？那是不是照样的可以出现卡血，对不对？还有呢，还有我们所讲的肺炎，咱们现在看到的就是一个大叶性肺炎。大叶性肺炎的患者，那么它照样的可以让我们的这一个地方有炎症。各位一旦有炎症的时候，大家要记住啊，这个血管壁它的窟窿眼变大，就我们所讲的通透性增加。那么通透性一旦增加的情况之下，红细胞是不是就可以跑出来了？就像我们所讲的是什么样的？
大家所讲我们的渔网这个网啊比较密集，所以说鱼跑不出来。现在你的渔网又要有什么啦？有窟窿眼变大，大家知道是不是鱼就可以出来？一样的道理啊，我们这个血管在正常情况之下，它这上面的毛细血管上面的小窟窿眼是不允许不允许红细胞出来的，它只允许水出来。现在可好，你有癌症，你有结核，你有炎症，大家知道是不是都可以让这个血管壁的窟窿眼变大，也就是通透性增加，那红细胞是不是就可以出来？甚至我们的血管是不是破裂，或者我们的血管被烂掉？各位，那这个在临床是不是就可以出现了卡血？除此之外，我们还可以发现，除了呼吸系统、心血管系统也可以导致卡血。这个我们在前面是不是都给大家讲过？科属科谈的时候是不是讲过二尖瓣狭窄是不是可以导致肺泡里面进红细胞，粉红色的泡沫样痰，对不对呀？那这个在临床也叫卡血呀，对吧？好，那么还有什么呢？还有这些疾病，血液系统疾病，血小板减少性紫癜、白血病，还有血友病，还有钩端螺旋体，还有流行性出血热，这两个是属于什么？大家知道是不是传染性疾病引起来的出血？这个是血液系统，它本身它不仅仅是在肺出血，它还在我们所讲的皮肤黏膜呀，还有我们所讲脑血管呀等等，这些都可以出现。那肺也可以出现出血。好啦，我们现在是不是都知道了整个什么原因可以导致什么？可以导致肺出血，也就出现卡血。那我们现在可以总结一下，引起卡血的首当其冲的原因，大家一定要注意是什么？是这个结核，它是最常见的。听清楚没有？这个是我们临床上最常见的这一类题，你们是不是来会？再一个就是支扩和什么？和肺癌也是可以导致卡血的。当然我们是不是还可以加一个二尖瓣的什么狭窄？这个是咱们卡血的一个三大病因，大家一定要注意它的首位首席，它的 C 位。好嘞，那么我们知道了卡血的原因，各位咱们下面是不是要来了解了解卡血到底它的具体的特征是什么？首先咱们来看看就是卡血的量。那么大家知道量是不是分为大量、中量和小量？各位你看它是以什么为介质的呀？对，是不是以100和500？这个大家注意啊，是不是100然后是500？这大量的、中量的、小量的，记住这个指的是24小时之内，对不对啊？大量卡血的大家发现没有？有结核，有支扩、肺脓肿。中量的可以二狭，少量的大家知道是不是介于很多的我们刚才所讲的病因是不是都可以引起来的？粉红色呀泡沫样痰大家一定要记住，是不是介于急性左心衰？这个在临床是不是又叫做，注意啊，急性左心衰引起来的是不是可以导致的是急性的肺水肿？这个大家记住，它的根本的问题就是急性的左心衰导致大量的肺淤血，可以导致肺泡里面是不是进水，甚至大家知道是不是还可以进红细胞？一旦进红细胞就是粉红色的，要不进红细胞呢，那大家知道是不是就白色泡沫样的痰，对吧？好嘞，那么我们在临床上要注意一点的就是什么呢？你反复多次的少量卡血，是不是要有什么肺癌？在这个地方王老师还想给你加一句话，就是什么？对于癌症来讲，大家知道他们是不是都是一个慢性病变？所以说在临床上我们出题的时候要给我们说他几个月来一直都是痰中带血，大家知道最可能的疾病，大家注意啊，我们这个时间是不是首先要排除来肺癌的问题？这就是我们所讲的肺癌的问题。我们讲了卡血的原因，讲了卡血它的特征，下面呢我们是不是要鉴别一下卡血和呕血？那么卡血和呕血首先它们的病因就不一样的，而卡血是呼吸系统的，
首当其冲的坐在 C 位的，大家知道是不是肺结核？而呕血呢是消化道的。那么消化道里面出血的站在 C 位的是肺阳。除此之外，像我们所讲的肝硬化引起来的什么门脉高压，对吧？门脉高压，以及我们所讲胆道出血，还有急性的糜烂性的出血性的胃炎，这个是什么病呢？比如你突然的把自己咣灌进去2斤二锅头，或者是你吃了大量的像我们所讲对胃的损伤很严重的药物，例如阿司匹林这些等等，对不对啊？它可以导致急性糜烂性的。你再想不开，你喝农药，大家知道这个是不是可以对胃黏膜直接损伤？好了，那么对于卡血和呕血来讲，他们出血前的先兆是不是不一样的？一个是咳嗽喉咙痒，对吧？一个是不是腹部不适想恶心，一个是卡出，一个是呕出，对不对啊？对于呼吸系统来讲，它往往是鲜红的，而对于呕血来讲，大家知道往往颜色比较暗。为什么？因为这一个血出了以后，在胃里面，大家知道是不是有胃酸，对吧？是有胃酸的。那么胃酸就可以把红细胞给破坏，一破了以后呢，血红蛋白出来，那么血红蛋白的颜色相对来讲比较暗。另外一个我们可以看到没有啊？咳出的血往往是不是泡沫带痰，而呕血呢，往往是不是有食物残渣，对不对？它呈酸的，对不对？那么这一个是呈碱的。还有一个最关键的，王老师是不是用特殊的字体表现出来了？什么意思呢？对于消化系统来讲，它往往是不是在呕血的时候，往往它有黑便？为什么？因为上消化道出血的时候，假如有的血液它是不是往下走了，往下走出来，大家知道是不是可能都出现了黑便？只要是出血量超过了50毫升，也就是说往下走50毫升，那么就可以出现黑便。那对于呼吸系统来讲，大家知道它是不是往往没有黑便？为什么呢？因为它是呼吸系统它血液没有进入到消化系统，所以它往往没有黑便的。有的同学要抬杠说，王老师，我是咳出来，然后我给它吞进去，我不吐出来，你告诉我这儿有没有黑便？这有但是一般没有这样恶心人的一般没有这样出题的。好了，我们在临床上还可以通过你这个有没有黑便和黑便的次数、黑便的量的多少，大家知道是不是也可以判断它这一个出血是一直是在活动性出血，也就是说一直在出血还是停止到出血。黑便的次数我们在临床上对于呕血的诊断也是极有帮助的。好了，我们知道了卡血的原因，知道了卡血和呕血的区别，各位我们是不是就完美的把卡血给大家分享完毕？那还忘不了要做题巩固一下。我国最常见的卡血原因大家都知道是不是肺结核？这种题不能再错了26岁近1个月来夜间咳嗽为主，夜间痰中带血，低热盗汗我估计大家一看盗汗是不是都想到就是谁呀？就是结核的问题，对否？对，所以我们这个时间选的是结核。